想要到咱看守所这边，竟然是流行蛋清拖，代表是旁听的意思。我跟丽玲哦，我两要结婚啦。你别给我们骗啦！哎呦妈，我应该真相讲出来啦。电视开始是死啊啦，是我一定不敢讲出来。三立台湾台29频道，泡蛙声安美诺美白修护霜。我是要人伫个警察局，我伫外口巡逻同事甲我讲，伊伫码头看到阿姨。看起来真有味，而且不要让你换了这件。哪会安尼啦？阿妈，你看到？是安尼啦，我跟丽玲哦，我两要结婚啦。你要结婚啦？天爹啊，你不是搁咧找妍希？哎呦妈，你搁徛伫遐创啥啦？赶紧把真相讲出来啦！妍希，妍希确实是死啊啦，是我一定不敢讲出来。阿妈，阿妈，你干嘛？阿妈。查某人去看哪请？起脚动手本来就不是查某人的对手啊！我是去拄着渣男，比较较吃亏。伊竟然安尼甲你阿姨糟蹋，啊！恁遐平流水，恁阿姨后摆要伫社会干徛起，外人的某甲死人的梦拢袂当后袂吞呾。嘉宏杰对阿姨起脚动手已经犯，犯法代志交我来处理就好。我若无甲这条套转来，我敢算查某囝，莫甲我动啊！你是歹人，你是歹人，你莫过来。你不是想要在那厝，我就是来到这，给你等一厝。代表哪走，我替你问过，你叫做边个？爱记哦，停车场有一台车，啊，你就必去车后道，会记哦。